老师，妈，妈，老师，活动资料我收齐了。怎么，你也喜欢高远？我才没有。嗨，正常的，这个高远啊，唱歌好听，打球又帅，学校很多女生都喜欢他，没啥不好意思的。老师也是从这个年级过来的，不过你可要把英语学好了。这和学英语有什么关系？这个高远啊，什么都好，就是英语一不挂科，马上就四六级英语考试了。你想啊，如果你的英语再帮你拔尖，他肯定会过来找你帮忙的。好呀，原来是你先暗恋的我呀。那还不是你先追的我吗？